介绍的就是以前我的老同事，也就是目前呢歌仔戏里面最受欢迎的几位重要的角色演员，来到现场跟我们的观众见面。都有哪几位？小凤仙啦，还有呢？还有呢吴梅芳啊，吴梅芳，还有好多啦，陈雅兰，陈雅兰，还有。我们把他请出来好不好？好，你让我背书啊！好，你知道他们要演的这段是什么？知道啊，你说。假凤虚凰。台湾话怎么说？假红哦。假啊嘞假。不，假红虚凰。假红虚凰。哦，假凤虚凰，假红虚凰。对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他们的演出，来，掌声欢迎。我们来欣赏他们的演出。月车高，是良心，一个马祖庙来呀，闹因来。万一个烂财呀，袂记体啊棍啊。人讲的公主是一个美风粉，我欲见的公主啊。心机如麻烦啊！喂，七公主啊，你小等下啊！哎呀，你这个死奴才，也唔敢再讲四边拢无半个人，啊你安尼喊一声落，我的身份都拢流失了了咯。哦，袂用的，互人知的吼。是啊。外省的公主哪大呢？你本来你就是公主，啊，我就是奴才，啊，我奴才就做甲好势好势啊！你无代无志，就叫我穿甲这身躯安尼定酷酷，啊是要创啥？哎呀，你都唔知影，皇上当殿主婚，要将升平公主赐我过来，我有听人伫咧讲呢。迄个升平公主虽然讲美如天仙来讲，但是伊的性情真骄傲，所以我在当殿才唔敢应婚。而且啊，你敢知影？我今仔日打扮做奴才的模样，我就是听人讲公主要来去鹿港的天后宫拜拜，所以我专工来这要甲伊偷看一下。你就是要偷看公主哦？啊，你就直接甲看就好啊，无代志就叫我假公主装甲安尼，啊，你再来假做我，啊，你目的就是要看你未来的看手哦。是啊，然后水我唔知要甲带，无水免哪带出去。哦，是安尼啊，无问题，无问题，我这个人吼上爱好讲话啦。既然假是你有目的要拜托我，我一定互你拜托彻底，不过是爱有条件哦。什么条件？来，代志甲你办成功，你是要安怎报答我？哎呀，报答的小看代志，看你爱食啥爱用啥，我拢总尽有你嘛。若讲这个我较敏感啦，这个我上兴趣，真简单啦。人这个吼，鹿港上出名就是青蚵，你请我食青蚵。啊，你当下来鹿港尔，你也知影人出名青蚵啊？知咯，咱隔壁一个阿伯啊吼，伊就是鹿港人啦。嘿，伊定定就咧甲我讲鹿港出产青蚵，而且嘛定定唱一段歌互我听呢。啊，阿婆啊唱歌互你听啊？嘿咯，你唔知啊？伊定定嘛咧唱讲，别人的阿君啊，是唱西米露，我的阿君啊话是卖青蚵，人人叫我是青蚵啊嫂，要食青蚵啊话是免惊。
唱出去吼，一定无生理的啦。然后人唱我慢的，要人客就来啊，搁唱我慢。安尼唔只较有气氛。好啦好啦，啊那这个哪有问题？这无问题吼。无问题还佫有天鹅吃煞，顺便来去卡拉 OK 站一转。乱来。人鹿港人风情非常的淳朴，绝对无这种风月的场所。哈，这无风月场所，拢无卡拉 OK 哦。人拢早早困，早早起，身体毋才会健康。身体才用啦，用说我要相信，我拄则要入来庙会找你的时吼，去看一个阿伯啊烧妆，吼，我去互弄一个安尼练骨啊练爬起来，尾嘴迄么歪去。我一个看到讲，哎哟，阿伯啊，你有要紧无？迄个阿伯啊讲啊那咧吼，伊在逼逼，伊甲我讲时间啊咧。我无要紧，啊你有要紧无？我甲伊讲我无关系，阿伯你哪只用？你今年几岁？伊讲我今年83咯，我看起来才先50几啊尔，迄较像遐身体真勇。对啦，后摆咱啊搬来遮。嘿，后摆搬来遮大只会当灯火秀。好啦，我甲你讲，公主马上就要到啊，你去遐等，啊我来去迄边找。咱一人一边吼，那化生吼，这化声做信号啦。好啦，加减你见公主，啊我看啊合看有老实啦无？啊水头人甲我见。好啦，我加减啊合行。声咧，安尼敢有先查某囡仔是无？哎呦，公主你来做啊！下班啦？对阮对也袂着真。啊，你着知我大考，行路嘛无方便啊，对无？啊，头拄啊，你着当遐咧拜拜，是安怎目睭年节你着无去啊？哎呀，你都唔知咧，咱即摆遐尼侪人伫遮咧佚佗，你是咧惊啥物啦？哎呦，我要哪会无惊？啊，等下我若去拄着迄个过来，伊若生得是真爱缘投，如果是一个缘投送，我撒伊撒一个分去是要安怎？啊若甲缘投着着我，人若着甲你啦。就是讲，哦，你实在哦，有够伤脑筋的。伤脑筋。对啦，啊，咱哦，讲要去试探迄个过爱对无？公主啊，你即马是叫伊装作公主，啊你才甲阮工程出来对无？是啊，即马咱要安怎做？我甲你讲吼，因为吼皇上甲我配婚互迄个过爱啦，也毋过吼，我毋知影伊生做伊也变咧，这是我上伤心的代志啊！我若无探听清楚吼，惊我一世人袂用安尼生做的啊！对对对，公主哦，你足巧的呢，你是天下第一美女咧，水到敢若天生下凡呢。万一你个鬼爱吼，若是安尼开骹半想吼，还是气喙流目油，你若嫁过哦，一世人你就后悔哦。是啊。哎呀，遮袂咧！我看吼，人讲过来生做是我缘投的，敢若破案在世咧。我看吼，袂遮歹才对啦。哎呀，用
用药要哪会准啊？毋得爱亲目睭看才会知。是啊无凊彩假假，要安怎？是啊，对啦，我跟你讲吼，咱即摆分路来去找，伊今仔日会来遮看热闹，咱爱注意看哦，听有无？我知影，行，咱紧来去。走来去，好，行来去。我咧是倒位钱啊，怎啊？哦，迄个啦，你行咯，无看咯，你目睭是放喺落地下底呀，无炸出来。啊娘话啊，袂输去弄着东西塔咧。无你是啥人啊？哎呀我，钱啊长你啊！哎呦喂，我世间哪有生做这歹的查某哈？无你是啥物人？我是啥物人？你是来有眼不识泰山的，我是东东的公主咧，甲对对，你是公主，我咱请问的你是倒一组的哈？你带你是不要看呀？嘿我目睭，我呢身做樱桃小口，伊阁是鸡两面，啥物人你知无？啥物人啊？新兵公主啦！你就是升平公主，是啊，正讲的就是你。唔对，我靠！哪有公主生做这粗鲁？哎呦，面目比我高较乌，又搁肚皮，扫帚眉乌搁粗，嘴角一粒三八记是这大颗。看真真成武野车，看嘴又薄牙，身材亲像水光体，无成红红笑。哇，这是啥？唱野鸡啊！啥话？野鸡！无你无是要玩哈？你搞批评啊呢？你敢批评阮公主？你的名是啥人？哦，无问题，我马上报互你知。我的大名叫过爱，阮爸是过主义，是谁唔知？贵人哪有生做这歹啦？哎呦！啊，你嘛比我较歹呢？你是咧水到倒位去啊？啥物啊？你就哪嫌我歹啊？我嘿啊看，歹运去撞着娘子军，无理法，煞落爱讨救兵，无讨救兵袂用的啊！死路仔啊！你当做泰山咧叫狗呀？毋是啦，我咧讨救兵啦，哈？是安那讨救兵？什么人欺负你？我去看到啊，看到啥？去看到你的未婚妻，什么未婚妻毋？是啊，未婚妻啦，未婚妻？升平公主。真是嘞！人伫什么所在？在千里，嘿近近在眼前，面头前迄堵上大堵的，就是。是吧？啊，是伊哦！对啦，哎呦，像我生目睭有捌看到公主讲生做遐歹的啦。哎，啊无你家己咧偌水啊？你个公主嘛嘛是共款安尼水啊，生做吼手底骹搁底啦，一身那加咧咧。嘿啊，我一直镜照照看卖咧，啊，甲骗收阮公主。好啊好啊，水歹拢不强在啦。加在我当店无领性子，要若无我是后悔一世人哦。加在。啊，大才吼，哎，无啊，我问你诶，你是咧后悔啥哈？是啊。啊好啦，代志到这来啊，甲恁讲也不要紧啦。坦白甲你讲，我就是贵主义的妻子，名叫做贵爱。正是，伊哈是，正白的，我就是假报的。你就是过爱哦。嘿是啊，哎，我甲你讲啦，你贵啊，你哪会存做落在？你要创啊？对啊你，这是啥物意思？哎呀，一言难尽啊！因为我听到讲公主生做美如天仙，也毋过性情非常的娇蛮，所以我今仔日专工知影要来遮拜拜，挑工要来偷看公主的。我即马看到我无爱啊！哈哈，小等咧，恁两个共镜头的。对。啊，共镜头的，是安怎讲？哪会共镜头的？啊，你要试探阮公主，人阮公主嘛要试探恁公主，结果伊是假白，伊才是正公主。哈，这个才是正讲的。公主是这个。哎呦，我甲你讲，快是无枪的。那像这个都咩啊你咧？这会学的，这会学的。这哦，红星无断。对，啊，阮大家才徛咧看。哎呦！就这里，就这里。谢谢，感谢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跟我
享，谢谢。草头啊红乌滚，草头啊红乌滚，明朝太祖万世风云，明朝太祖出鸿门，岁寒路平地看牛，先知嘴啊乱乱讲，平时做人加憨憨。路头顶开花的叶子是所好，掠土啊智慧四大金刚，嘿路途，我将国一身好武功，老兵阮生命传言心头。草头啊红滚滚，草头啊红滚滚，明朝太祖万世哎，懂了。每一个人的歌声都好棒哦。你讲哪？草头啊！草头啊红武滚，你知影我什么人无？你下啦，后面的田文忠啊！啊，你莫非你是乌大海？欧台啊，彭台海啦，欧台海。哦，你们这个太厉害了，厉害啊！唱又能唱，演又能演，尤其我们小凤仙，你看看。歌声是特别的第一流，而且能导能演能编呢，集这个各种艺术于一身。哦，不简单。讲安尼我会拍真呐啊，这部戏是你编导的，对不对？不是我编的啦，是先给我由蔡天颂编的。可是我听说你们刚刚来到后台啊，大家才在被他讲啊，由你来指导啊。现在这一出戏才是我编的啦。哦，就是这一部，就是舞台上演的这一部戏嘛。哎，家红喜红。哎，你看看我现在。还讲到喙齿讲要拍干。嘿，不是怕干了，可能老，这样掉下来。我想几位啊，有几位是我们歌仔戏的新秀。哎，那当然了，这个你我是认识了哎，陈雅玲我认识了，陈雅兰啊，陈雅兰认识了，哎还有这个陈小咪，陈小咪啊，这个我们都是见过的。几位新人是不是给我们做个介绍来一起？报名字。哎，即马这台上新的学生家己报名。啊，这个家红了，我叫郭丽萍，郭丽萍。你呢？哦？我是第一期的学生潘丽金。这是学姐啦，我是林丽安。啊，这也是学姐啦。我是这期的，我叫做叶丽娜，叶丽娜，学妹谢谢。她好像是我们另外一位名演员的对，我们掌上明珠。阿弥后美芳的女儿。对嘛，所以那个长相都很像。希望有机会再看到你们精彩的表演，好不好？谢谢。来，我们再次用掌声欢送他们一下。谢谢谢谢。